坚持一个中国原则是公认的国际关系准则，也是中国同各国发展友好关系的前提条件和政治基础。澳方个别政客有关行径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，对外发出严重错误信号，中方对此坚决反对，已经向澳方提出严正交涉。澳方个别政客的言论完全是混淆黑白、颠倒是非，极其荒谬。这种出于一己政治私利、煽动对立、鼓噪中国威胁论、粗暴干涉中国内政、肆意对中国污蔑抹黑的言论，很不道德，极不负责，也注定不得人心。我们奉劝澳方个别人摒弃冷战思维和意识形态偏见，尊重基本事实，客观理性看待中国和中国的发展，停止发表不负责任的言论。